说起熬秋梨膏，今年应该是我熬秋梨膏的第5个秋天了。还是3岁上幼儿园的时候，免疫力特别弱，开学的第1个秋天，经常咳嗽。那时候天天上网找方子，烤橘子、腌萝卜、糖蒸鸡蛋、盐蒸橙子，各种方子都试过。对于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的区分研究了半个笔记本，总结下来，有的方子不实用，有的方子不对症，有的方子食材不好取。偶然有一天看到一个养生视频，里面的老师正在讲肺热咳嗽的食疗方子秋梨膏，全是用身边的食材，赶紧跟着视频记下详细步骤。第2天就买了食材自己熬，没想到效果真不错。每天早上给儿子冲一杯，没热药材味，孩子也愿意喝。说实话，药店的秋梨膏真的太贵了，自己的就是费点功夫，但是熬一锅可以喝很久呢。后来身边的亲朋好友都跟着熬，都反映效果挺好，竟然鼓动我做了2年的私房。天天忙得热火朝天的，熬秋梨膏的食材很简单，梨、冰糖、红枣、生姜、蜂蜜都是身边唾手可得的食材。今年的梨已经便宜到了1.5元一斤了，赶紧买了2斤多回来，熬了一锅。秋梨膏食材：当山梨1200克盒，黄冰糖800克，红枣400克，生姜10克，蜂蜜20克。步骤1：梨清洗干净，用盐搓洗外皮；红枣清洗干净，生姜去皮。梨选用当山梨和莱阳梨最好，莱阳梨的价格比较高，不容易买到。2：梨去核切块，红枣去核剪碎。3：先将梨放入破壁机，不用放水，直接用点动功能将梨打成梨汁。4：再将红枣和生姜放入梨汁中，继续用搅打成糊状。5：将红枣梨糊倒入砂锅，放入冰糖，大火煮。熬秋梨膏最好用砂锅或者不锈钢锅，不要用铝锅或者铁锅。6：冰糖煮化之后，锅里的糊变稀了，转小火慢熬，期间记得多搅动，以免底部糊锅。7：一直熬到锅中的秋梨膏变得粘稠，整个过程需要1个半小时。8：等秋梨膏温热不烫手的程度，就可以加入蜂蜜了。玻璃瓶高温蒸煮，沥干水，装入秋梨膏倒口，完全凉透之后，放入冰箱冷藏。小贴士：1：用破壁机直接打汁，可以不另外加水，没有破壁机的就用豆浆机的果蔬功能，加水打汁。2：如果你想熬出来的秋梨膏像药店卖的一样纯净，在大火煮开20分钟之后，用纱布过滤一下，过滤出汁继续熬，这样熬出来的量就会比较少。3：蜂蜜在熬完秋梨膏的温度降到40度以下再加入，因为加了蜂蜜，所以1岁以内的孩子不要喝。4：熬好的秋梨膏糖分特别高，千万不要直接吃，用温水兑着喝，嗓子不舒服或者咽炎犯了都可以喝。5：冰箱冷藏的秋梨膏，每次食用的时候切记用无水无油的勺子，千万不要进水，这样保存的时间才会长。亲爱的读者朋友们，感谢您阅读我的文章，我是美食作者若愚妈妈，更多美食菜谱与您分享，期待你的关注、留言和转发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